So we hope all our sponsors, supporters, continue to support our association to make us to carry the torch to reach our goal, to serve more people in our community. 非常感谢大家今晚参加我们会员会的五周年活动，当然在我们陈主标会长的领导下，我们已经服务超过1500个家庭，当然之中呢就要非常感谢我们的义工啊，好像会长所说的。 是没有分文的收入，他们的奉献值得我们钦佩。特别是我们的赞助商，还有社区的朋友，没有你们的支持，就没有华人会今天的成绩。再次感谢大家，谢谢，祝大家有一个愉快的晚上，谢谢，谢谢。